据媒体报道，歌手张智恒早前突然宣布与粉丝文文将会结婚兼已做爸爸，但他被接一脚踏五船后形象大减。连日来他公开道歉信，只对不起前任梁浩恩，更表示会做好爸爸和老公这个责任。早前已发声明，以未婚妻称呼文文的他，原来早在上月底已正式登记注册，结婚通知书终于曝光。文文真名叫曲燕文，比他小6岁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